好，好久不见。今天呢，我想画一个我脸上这个心肌萎素颜妆容，给人一种人畜无害，然后好像没化妆，但是又比你自己素颜好看很多的一个妆容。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看下去吧。首先呢，我会先用一个遮瑕膏遮一下自己脸上的瑕疵，保证自己脸上黑眼圈、痘印、晒斑都先进行一个遮瑕，然后还有这个鼻翼这里的红血丝。接着呢，我会用一个遮瑕刷，就是这种扁头的遮瑕刷，然后把我脸上的遮瑕拍开。这个遮瑕膏呢，我觉得它的遮瑕力度还挺好的，而且它就是会有一个帮你肤色一个提亮的作用，又是很平价的一个遮瑕膏，大家可以去试一下。化这种心机的妆，一定要把自己的瑕疵遮得很干净，就是给人一种天生好皮肤的感觉。接下来用一个 Armani 的这个粉底，然后它这款粉底真的一点遮盖力都没有，基本上就是一个可以帮你调节一下肤色吧。我也是当初那个风很大，然后我就买来试了一下，而且这个粉底液超级难用的，你就不能用美妆蛋或者是刷子，它都会搓泥，就效果相对来说最好的就是这个用自己的手指来上，它的那个质地就很像那种妆前乳，擦上去就是一个很滑溜的感觉，然后也不用上太多，就是轻轻的拍一点，把刚刚那个遮瑕跟自己的皮肤更均匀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会留出这个就是自己脸的这一个区域，就不抹粉底液，这样子呢就自然的形成了一个修容的效果。因为我今天就不打算涂修容了，不然的话妆会看起来有点脏兮兮的。因为现在天气热起来了嘛，所以接下来呢，我会选择用一个腮红膏，然后是 NARS 的，它会给你一种由内而外透出来好气色的感觉。然后它这个颜色呢也非常好看，看起来呢是比较亮的颜色，但实际上呢擦在脸上是比较自然那种淡淡红晕的感觉。我会这样子先把它抹在脸上，我会先这样子先把它抹在手上，然后用一个这样子的干的海绵，然后蘸取一些来拍在脸上。也是用这样子点压的方法，因为如果直接用腮红棒涂在脸上再抹开的话，很容易把你以前画好的底妆给抹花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局部的定一下比较容易晕妆或者是脱妆的地方就可以了，用一个这种小的刷子来定一下妆，用的是还是 NARS 的这块蜜粉饼，重点我会定的就是这个眼下，因为天一热的话睫毛膏很容易晕掉嘛，然后鼻子容易出油的地方，然后还有这个法令纹，还有一个下巴。因为像脸颊这个区域呢，我就还是希望它保留着一个那个上完粉底的那种光泽感，这样子看起来就会比较自然，不会给人一种粉感很重的感觉。接下来呢，我打算做一点小小的修容，然后用到的是这个毛戈平的鼻影，它这个颜色真的还挺好的，就是很适合我们亚洲人，就稍微扫一下鼻头就可以了。然后再用一点这个阴影扫在这个下嘴唇的下面，这样子呢你整个下巴会看起来更翘一点，就是一点点就可以了。再用它这个里面的高光色稍微带一下鼻梁和唇峰的地方。接下来我们来画一下眉毛，画眉毛是用这个眉粉，然后也不需要画特别规整的一个形状，画的就比较自然一点就可以了。然后我今天呢会画一个偏一字眉一点的眉毛，看起来会比较温柔一点嘛。然后说到这个温柔，我今天也就没有戴美瞳，也没有戴任何隐形眼镜，所以我也其实看不太清楚，就因为我觉得美瞳其实就算直径太小的话戴上还是很不自然的，还是你自己的瞳孔看起来会更自然一些。然后用眉粉呢也很好的可以帮你填补好你眉毛里的空隙，同时又制造出一种这种毛茸茸的感觉，稍微可以画的
比平时粗一点点。然后首先呢，我会用一个这个 Colourpop 的单色眼影给整个眼皮做一个打底，这个颜色呢非常好看，是一个这种藕粉色，就是整个范围还是控制在眼窝的范围内，就这个颜色上眼之后会给人一种很温柔的感觉。接下来呢，我会用这个 Surat 里面一个深巧克力色来画一下眼线，顺着你的眼尾这样子画，延出去一点点就可以了，看得到吗？就这一节是延出去的。再用这个刷子把这个跟眼尾这个做一个连接，用它剩下来的余粉，然后在下眼线的这个下眼尾这个地方也慢慢的做一个很浅的一个晕染的动作，慢慢的往下晕。然后接下来来刷一下睫毛，然后用睫毛夹把它夹翘。我眼睛上还有两根之前种睫毛遗留下来的，用这款悦诗丰盈的睫毛膏，因为它真的非常的细，就是本来它就是专门用来刷下睫毛的嘛，然后这次我的上睫毛也用这一款来刷，因为这一款刷出来的效果呢就是那种非常干净然后根根分明的感觉。然后我们眼妆就彻底画完啦，因为我没有睫毛，然后我已经很尽力的在刷了，也只有这个效果。但你们睫毛浓密的肯定刷起来就是那种太阳花的感觉，会很好看。然后最后我们来上一下口红，迪奥的639，不知道为什么相机里面看起来有点荧光，但实际上让我擦起来感觉还好哎，就看起来像是一个你自己的好气色。就是一个心肌萎缩颜绿茶白莲花妆容，然后这个妆呢也非常的快速，如果你熟练的话基本上10分钟就可以画完了。希望你们喜欢这个视频，然后别忘了关注我哦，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啦，拜拜。